马来西亚朋友你们好，我是 William 苏永康，我在这里恭祝大家有个愉快的农历新年，万事如意，龙马精神。爱情歌马来西亚演唱会在5月11号星期六晚上8点约定在 Megastar Arena， 大家一起合唱我的苏式情歌，快到官方票站投票。这下我敬你而为。